看谁的香吗？啊，跟鲍尔彤弄一块拍张照吧。好啊，拍拍拍，走过来。一二三，哎，不好，这张我闭眼睛了，把这张照片删了，重拍。有吗？闭眼睛了，重拍，来来，还真是。来，我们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啊。来，我偷偷弄出来啊。哎，你等一下，我头发你看一下。哎呀，我这边。 放哪儿都好，你去这边来。可以了，好，来。一二三，啊，可以吗？这张可以，看看满意吗？一般。嗯，我觉得很好。放心吧，我会照顾好你们的。 老公，给你看样东西。什么呀？哎呦，睡着了，这么可爱啊！可爱吧？嗯。那我们要不要再要一个呀？好啊，来吧。哎呀，你讨厌，不是那个意思，你等我说完嘛。哎呀，你看聪聪真的是太可爱了，但小孩子长得好快哦，我的母爱还没有释放完，他就长大了。 好想再要一个呀！你呀，那是心血来潮，那生二胎多辛苦的事儿啊！啊，你想把之前造好嘴再来一遍呀？好了，生妈忘了疼你。哎呀，这一点疼跟孩子比起来，那算什么嘛？你不懂，你要当妈的感觉真的是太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想有了老二以后呢，我出于这个补偿的心理，我会对聪聪更好、更疼他、更爱他的。还有这种操作呢？ 我是宇宙无敌妈妈呀！我会把你们三个都照顾得妥妥的。老公，嗯，幸福吗？嗯，也还是那个意思。来吧，哎呀。 花生没给你放，花生没给你放。比我爸还了解我。啊，出院手续办完了，我妈说在家饭也给咱们做好了，要咱早点回去吧。好啊。来，我扶你。你慢点扶他。哎，来，你腰托着点。对对对，慢点。行了。 啊，你底下鞋给他弄，来。来了来了来了！哎呀，我都回来了，饭都做好，就等你们回来吃呢。快快快进来！妈，哎呀，我的大孙子呀！哦，大孙女，哎呦，我的乖宝贝儿啊！奶奶的心肝儿真好看呀！爸没来啊？哎呀，你爸的厂子出点事儿。 这车票就订好了，又退了，什么事儿？你说这是？怎么那么冷啊？啊啊！空调没开吗？我开了呀，我。啊，你们冷啊？我热的直冒汗。哎，调点度数，调点度数。妈，现在叫你进屋了啊。啊啊啊！哦，好冷哦。 这下全是凉风哎，一点暖气都没有。我告诉你啊，肯定是在我们进屋子的时候，前一秒钟刚刚打开的，就是想省点电费。天哪，哎，他是不怕冷啊，啊？你看见没有？刚才，哎，我们进屋的时候，哎呀。
从我那个手上把孩子抢过来，动作好野蛮哦！你不能用嘴说吗？来，把孩子给我。还有，他见着你，他最起码他得问一问吧，你伤口疼不疼，恢复的怎么样？怎么可以这个样子？你干嘛？床太凉了。是好凉啊，你真的是。哎， 怎么还不躺下？你自己去摸摸看，冰冰凉的呢。哎呀，真有点凉了。真点凉。没事，你等会儿啊，媳妇。哎，你干什么？给家里人肉暖被窝啊。真是的，你怎么可以这个样子？你咋声招呼？我穿着秋裤呢。你吓着妈了。等着啊，媳妇，很快就能好。 进来，肖安姐，怎么了？啊，我收到录取通知书了，在职考研，考上了。啊，恭喜你啊！打算辞职？不辞职，我考的是非全日制的，每周末上课就可以了。那很好啊。姐，我就是想跟你说一下。 其实我最近有一点闲，公司好像也没有什么事儿可以做，我跟丽丽他们也不是特别合得来。嗯，你之前不是说压力太大了，现在轻松一点不好吗？姐，我有几个朋友开了一家游戏公司，他们老说我想法多，还想叫我过去呢。那很好啊，去啊。嗯。 他们那边待遇是更好，但是我还是更喜欢跟你在一块工作。我觉得我更适合西亚的企业文化。还有什么？姐，有什么需要你做的，丽丽他们会通知你的。 你俩怎么没上啊？来，给买点饮料。饮料，来，谢谢。后方，后方，这边。啊啊，赊你来了。赊我，赊我。走吧，上场啊。哎呀，我这好长时间没玩了，手有点生。哎呦，没事儿。哎，对了，最近新来了一个小子，特别嚣张。那个，爱穿绿服那个，看到了。 咱们一会儿好好教训教训他，让他知道姜还是老的辣。行吧，喂喂他啊！给我，盯住！好！哎，班长，这边冲了！ 老板，你来替我吧。哎，好。哎，叔叔，别走啊！柳夏，我还有手术呢，你们自己玩吧。 哦，好，那拜拜，师哥，拜拜。哼，真够怂的。哟，哎，你们先玩啊。 这腰啊，这孩子真够沉的呀！
干什么你在啊？不磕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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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乖乖乖乖乖。秋日，快趁热喝了。哎呀，来，下奶的啊。嗯，好了，不磕，你把这个的，哦，好，我喝不下，不磕，不喝不下咋行呢？你看你现在一滴奶都没有，把彤彤饿成什么样了？你赶紧喝吧，啊，接着。哎呀，一扬脖一闭眼就下去了，有这么难吗？又不是毒药，赶紧喝。那彤彤饿成那样，你心里不难受啊？什么东西啊？再喝下奶汤。嗯，喝吧。我看。不是，干嘛呀你这是？这是给娇蕊下奶用的，她都堵了好几天了。哎，你这干什么呀？你怎么给倒了？这不糟蹋东西吗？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讲究科学坐月子。我这就是科学坐月子。我跟你说，这我是我们县医院最有名的老中医的药方，豆浆配猪油。我们那一代的产妇啊，所有没有奶的喝了以后，全都好了。娇蕊，喝不了这些油腻的东西。所以说你俩劝劝的女儿忍忍嘛，这事不是为了彤彤吗？这出生这几天饿得多让人难受啊。现在谁最难受啊？谁最难受？我女儿，我女儿最难受，她有炎症，对吧？她有多难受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吗？怎么不知道啊？都是过来人，好像我没生过孩子的。正因为我知道，我才想办法的。我告诉你，这是名医名方，多少人都试过了，非常好，就是这个东西就好，你知道吗？还你听不懂人话，说什么呢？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啊？什么听不懂人话？我告诉你。我这就是人话，为你女儿好，为你外孙女好。切！我告诉你啊，你这样，你是直接的摧残迫害我女儿的身体，你知道吗？拉倒吧，你别跟我说，我能害人吗？这管用的，这都是管用的。你有毛病也得喝出毛病来，你这样的话直接。毛病啊！不是你，能害我儿媳妇吗？不是你能不能够放开我？别哭了，妈妈好想睡会儿。肖经理好。你们这个地方啊，不能太满，要留点空间。哎，这样是不是好很多？嗯，哎，你学设计的呀？本科是学管理的，设计是自学。我。其实你们公司呢，优点是女性多，缺点呢还是女性多，思维太过单一，太过偏见，太过感性。哎，老实点啊！西亚最反感的就是性别歧视。哎，这话不是这么说的。肖恩姐，肖恩姐，到时间了。谁呀？来应聘的。这个呢，跟之前那些男孩不太一样。这个什么都会，有灵气，可是呢，有点狂，小直男一个。谁说你们女生比我们男生爱干净？你们跟我们学校的女生一个德行，给你们多大的空间，你们都能迅速搞乱。25岁，毕业3年，换了5份工作，为什么？积累经验和人脉。我说的是真的。我看你做了很多种工作，基本上换一个公司就换一种工作，为什么？我对工作不挑剔，领导让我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你的职业理想是什么？是职业理想还是人生理想？有什么不一样？职业理想，争取3年内年薪20万，10年内账目自由，35岁退休，实现人生理想。人生理想是什么？做饭。
你是不是觉得我特别不靠谱啊？其实我特别踏实，之前在那家公司我做的挺好的，只不过老板欠了债，公司倒闭了，我有点点背。你们老板给我写了封推荐信，他为了给你们这些员工发遣散费，把老宅都卖了。但是你没有要这笔钱，为什么？我们老板人很好，对我们非常仗义。可你这点钱，对一个即将倒闭的公司来说没任何意义。但是对于我来说很有意义，至少我对得起我的人生信念。什么人生信念？就是不想让自己的心里不舒服，一点都不行。助理的工作并不轻松。你之前来过几个人，都没有熬过试用期。我希望你能够珍惜机会，以后上班不要穿运动服。公司还对上班穿什么有规定？公司没有规定上班穿什么，但是规定不能穿什么。艾米会带你熟悉公司环境，交代你的工作任务。好。我是被录用了吗？你说呢？全去安那儿办入职手续吧。谢谢。啊，不好意思啊。我有点强迫症，不好意思。怎么一直不接电话呀？哎，我这刚做完手术。你什么时候回家？周末病人太多了，我尽量早点下班回去陪你们。你不是要睡觉的吗？睡不着，彤彤一直哭。彤彤呢？让我看看她，我想她了。彤彤，看看爸爸。想不想爸爸呀？爸爸可想你了，真的。哎呦，彤彤好安静，好乖呀，真是好女儿，知道照顾爸妈。让妈妈别操心啊，让她好好休息，等爸爸下了班就回来陪你，好不好啊？嗯，彤彤，彤彤，笑一个，笑一个。哎，师哥，啊，哇，这又是你女儿啊？啊，是啊。我好可爱又好乖啊。哎，来来来，看看看，哎，你看你看，莫大夫女儿，啊，好可爱呀，啊，这个，哎，好想吃啊，笑笑笑，哎，你看笑了，还真笑了，哎，你看眼睛，哎，特别像莫大夫，等一下等一下，大家快去工作，别一会儿耽误了患者。老婆老婆，好好好，有什么需要买的就告诉我啊，我先赶紧上班了，挂了。老公。你是不是重生的？这么心机，是谁啊？莫大夫你好。你好。哪里不舒服啊？怎么了？你们是不是把我工作搞错了呀？我让你把产品样品送给客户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还真让我送啊？为什么呀？你说我一纯爷们儿，你让我送这些东西，我可干不了。这点工作你都完成不了啊？看来你们老板给你写的推荐信水分很大呀。不是，公司那么多女员工，为什么非得让我送啊？不送可以啊，明天你也可以不用来上班了。凭什么呀？
你说呢？地址我发工作群里了。以后可不可以给我找一些男人干的活？小严，刚来公司不适应吧？凑合，一般吧。你以前是学管理的，怎么想到来我们公司呀？我老板推荐我来的，说你们公司是世界500强，很有发展。但我觉得我好像被我们老板给坑了。小严，你看一下这上面。肖安姐呢？平时是严厉了一点，以后你有什么不懂的可以问我呀。那太好了，哎，我之前去哪家公司都不像去你们公司这么别扭，全是女同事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跟他们打交道。你呀，身在福中不知福，男生在女生多的地方那可是最受宠的。你放心吧，也就10来天，你肯定就习惯了。是吗？嗯，行，借你吉言。我不想让孩子喝奶粉，我想让他喝母乳。我问过之前产科的同事了，他说其实很多妈妈都这样，过一段时间就好了。彤彤喝这个奶粉啊，玉玲研究过了，它的成分跟母乳非常接近，而且特别好吸收。你就好好休息吧，等病养好了就没事了。我妈跟我说，她跟你妈相处的不太好。我妈不能走，我心情不好，冲我妈怎么样都行。啊，这我知道。产科的同事也给我介绍了一个不错的月嫂。哎，行了，这些事你别操心了，你就好好休息。你都已经熬了2个晚上了，今天晚上换我。我知道了。你好，我姓齐，齐兵。我是肖烟，请坐。我是这个案子的律师，有些问题需要跟您沟通一下。开始了。你说过该员工娘没断奶这样的话吗？我原话不是这么说的。是这个意思吗？大概吧。但是这些话是有前因后果的，不能断章取义。我只需要你回答是或者不是。是。
你招收男员工的标准是什么？我们公司招聘员工的标准不分男女，男女平等是我们公司的基本原则。既然这样，你为什么要指责该男性员工娘呢？你为什么不男女平等一视同仁？首先，我从来都没有说过娘这个字。其次，如果你要觉得这个字形容男性是在贬低的话，这本身对女性就是歧视。这个事情的来龙去脉和具体原因，我之前你说过无数遍了，你可以自己翻翻资料啊。我建议你不要用这个态度。什么态度？你这个态度只能说明你心虚。如果你觉得自己什么都没有做错的话，就不要用这种语气。我当然没有做错。那个员工，我姑且叫他员工吧，年满28岁，来我们公司之前一天班都没有上过，说是说在我们这儿干了3天，实际呢就3个小时，让他去买个咖啡，哭哭啼啼的说大材小用，我就教育了他几句人之常情的道理，他居然哭闹了一上午，我只好请他走人，他说他不走，问我为什么要开除他，我跟他说了原因，他不服，吵了一上午，我只能跟他说我们公司不聘请还没断奶的小少爷。他告我，我还想告他呢。他就在这儿待了3天，这个案子纠缠了我3个月了。你当然有这样的权利，不过我建议你最好不要强调对方的性别，尤其是你这种强势的女上级。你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啊。你究竟是谁的代理律师？齐律师来了，没啥。跟肖经理谈过了？正在谈。坐。哎。齐律师是我们新聘请的法律顾问。德龙伟盛律师事务所资深合伙人。幸会。董律师呢？董律师的先生出国进修，他陪读去了。我还以为你是对方的代理律师呢。你当然要跟对方代理律师见面，只不过我临时帮你们改了时间，因为在你们见面之前，我必须要跟你了解一下细节问题。那既然你们认识了，你们谈。我来了个大客户，我去接待一下。好，你忙。李总，这律师什么来头啊？公司一个大股东推荐的，据说很厉害，专打千万级别的官司。又是一个关系户。你可千万别这么说，他真的是很有经验的资深律师，你好好配合，别把事情搞大了啊。这个案子现在什么进展了？对方要求公司赔偿精神损失，还需要你公开道歉。我拒绝。没问题，我会把你的态度转告给对方。就这样。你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吗？我没有啊。那就这样了。董律师折腾这个案子3个月，你就随便几句话就完事儿了？做事情和时间长短好像没有什么必然联系吧，主要还是看结果。做事情和时间是没有什么必然联系，但是做事情重要的是态度，是过程。你尽力了，即便结果不如意，我也还是能接受的。肖经理是对异性有偏见，还是对我有偏见？是对关系户有意见。
不是偏见。告我的那个员工，他就是大股东的关系户。懂了。过程和结果，我都会尽力。如果有什么进展，我们再沟通。不好意思啊，没这个习惯。回见。有什么忌口的吗？少油少盐就行。好，请坐。谢谢。瞧，把你们给吓的，他有没有在你们身上安江入夏？你呀，慢慢习惯香姐的节奏就好了。还是让她适应我的节奏吧。疯了！让香姐听到这话，你想不想混了？如果她要是知道的话，肯定是你们告诉她的。拿到样品都很满意，接下来呢是报价，客户希望在价格方面可以有所调整。价格上绝对不能调整的，就算生意做不成，也要让客户知道我们的品质是第一位的。上个季度我们的销量同比第一，我希望接下来大家再接再厉。还有什么要补充的？没有了。没有了，那散会吧。小燕姐，嗯，小希，怎么了？蕊姐上周生宝宝了，是吗？男孩女孩？女孩。替我恭喜她，以团队的名义送个花篮吧。哎，对了，我们那么多新产品，看看哪些她合适的，不用申报了，算在项目里。这个任务就交给你们俩了，毕竟现在只有你们俩最了解她。跟你说别说了，被排挤了吧？夏妍姐，那个会议记录我都整理好了，也发到工作群里了，你检查一下。好。夏妍姐，我们真的不需要去看一下陈娇蕊吗？为什么？就是团队送温暖、送关怀呀。你说等她休完产假回来，发现自己团队都解散了，怕他受不了。你们让我现在去看他，让他知道以后回来得在我手下做事，让他提前焦虑，知难而退，不敢回来，是吗？这也是为他好呀。陈娇蕊现在最不想见的人，应该就是我。出什么事了？孩子哭什么呀？怎么了？啊！来来来，给我给我。哎呦呦，宝贝儿。咬我！哎呀，哎呀，没吓着吧？哎呀，葫芦葫芦毛，吓不着。楠楠来了。哎呀，妈妈不是故意的，别怪妈妈啊啊！你看笑了笑了。哎，妈，你别这么说，孩子记事儿的。记什么事儿？这个月科孩子，哎呀，这当妈的疼啊，那是免不了的。我坐月子那会儿，那小明，哎呦，那小牙，啊，那时候没有牙，那小嘴儿，那才有劲呢，一口一个血印子。我跟你说，这男孩和女孩真不一样，臭小子劲儿大着。我能跟您比吗？你那身体棒的，又不是人肉，就是铁疙瘩。当妈以后啊，只要看着这个小宝贝儿这么可爱，什么苦什么累都值了。哎，娇蕊啊，你不觉着你当母亲以后很幸福吗？反正我认为，一个女人只有当了母亲之后，那才是完整的人生，对不对？哎，对了对了，小明给找的那个什么月嫂，我给辞了。辞了？啊？为什么？妈，你知道现在找一个好的月嫂有多难吗？要提前一年半年预约的，莫名是找了同事的关系才请到现在这个金牌月嫂的。
我跟你们说过多少次了，什么金牌银牌的，那都是骗人的啊！把自己孩子交给别人，你放心，我可不放心。那些当父母的把孩子交给别人，那就是不负责任的表现。当了妈以后，有些苦和累那是省不了的。我跟你说，娇蕊啊，有些事儿啊，你不能老指望我和你妈。你呀，好好学习，多学习做母亲的经验。我还指望你给我彤彤再生个弟弟呢，是不是？彤彤又答应了。我没有这个打算。啊，行行行，你呀，现在的主要任务是好好养身体啊。哎呦，身体太差了，宝贝儿，咱们出去玩啊。师哥，我上厕所，我忍一上午，实在忍不住了。快去快回啊！好嘞。各位家长，我说几遍了，你们要排队去外面排，好不好？不要在门口堵着。注意态度。来。麻烦大家到外面排队，谢谢。往外退，往外退。你们堵在这不怕缺氧吗？哎呀，让一下，谢谢。让一下，谢谢。到一楼交费，然后穿过去就行了。谢谢大夫。谢谢叔叔。没关系，再见。再见。老婆，能不能别给我发语音啊？我现在工作特别忙，真有什么急事你给我发文字行吗？你好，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丽丽说。你拒绝去月子中心调研。是。理由？我去了那家月子中心才知道，这个所谓的调研其实就是陪产妇聊天，这算什么正经工作呀？是个男的都不能忍，所以我拒绝。我交给你的任务是调研，你却偷梁换柱，你不跟对方沟通，怎么调研？你脑洞真够大的呀！报告明天早上必须给我，你可以按照你自己的方式做，但是要让我通过。还有，这个文件交给猫猫网寄走。是叫快递吗？叫快递我要你干什么？这个文件很重要，你亲自去一趟，一定要交给季总本人。是。小妍，又惹小妍姐生气了。我觉得肖经理就是在逼我辞职。他又让你干什么了？他让我弄那份调研报告。你说我一个直男，我哪懂这个呀？拿来，我帮你看看。请我吃午饭吧，我帮你搞定。艾米，你这个月的午饭我全包了。哎，那下班之前你能给我吗？我还得去趟妈妈网。不是明天才交吗？你先去妈妈网，我今天晚上写完，明天一早拿给你。行，那我先上个厕所。你好，哎，你好，请把这个文件交给季总，这是西雅集团的肖经理给他的。好的，谢谢。这个我填完了啊，对，好。喂，领导。哎，我已经把文件交给季总了。啊，对对。我是亲自把文件交到季总手里的。哎，是他本人。哎，是是是。哎，您放心。疑心病真重。您好。哎，实在不好意思，请问你们季总在吗？
我们领导非得让我亲自把这份文件交给他。喂，季总，你今天给我快递的那个文件啊，方案已经泄露给静宝了。幸好我在静宝那边有人，第一时间告诉了我。我现在正让同事加班加点修改方案呢。你是怎么搞的？对不起啊，季总，我一定查清楚，给您一个答复。